在就来去找我们的业主，跟他开第一次的会。姐，那这张纸呢？设计需求表是我们要厘清哪些东西是你要搬过去的，还有你的各个空间的细部要求。鞋子你大概有几双？很多双，五双，包包爆炸多。还有重点是需要很多的插座，而且我不喜欢跑来跑去充，就是我想要随手就可以充。先把这个表格填完之后的 3D 跟完整细部的柜内绝对是满足这个需求以上。现在这就是屋子拆完之后的样子，非常非常的空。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个月后会发生什么事吧。 Let's go。 4月18号选了一个良辰吉日，是可以一路宅的家具。今天完了之后，我现在就来到了超乱的这个人的家。该贷款帮他整理出众多的化妆品、公关品、衣服、裤子，大家现在看到的都只是冰山一角。把它搬过去家里会变怎样吧 ？Go！ 经过了漫长的一个月之后，这个家终于完成了。想要了解室内设计的，你可以看这部影片。哇！其实家里很单纯，因为就只有10坪大，我们就只用两个颜色，就是以白色跟淡藕色去做。接下来就一区一区跟大家讲，这边一整排连过去都是一个 L 型的柜子。一开始跟他讨论完那个设计需求，他们还一双一双来我家算，确保是你那些来之后再多买的也放得下。所以下面呢，满满的都是鞋柜，系统柜做的那种活动的隔板，夏天到了就会比较多的凉鞋。可是我换季冬天的话，就会变成靴子跟长靴，所以你就会需要比较大的空间。像下面这种，根据你那个时候的季节去做调配。那除了这两个鞋柜之外啊，还有上面鞋子不够用的话就可以放，但这边主要是让你放一些包包，不管是常用的或是不常用的旅行包都很够用，包含你出门顺手会戴的帽子都在这个区域就可以满足。这一区就是我们帮他做的九马弄墙，大部分都是系统柜之外就结合了一点木座，洞洞板就有一个小玄机，这都是可以调整的，走一个轻轻柔柔的感觉。特别请木工跟油漆去做一个抛光，所以它摸起来哦好滑哎，完全不会怕被扎到。因为我们想要呈现的就是设计本身，不会再去买过多的 deco。 小宅做的就是一个人本设计，是以屋主的需求出发。地板踩的这个选的是那种比利时进口的超耐磨木地板，木结呈现的也很自然。那这个就是地板的部分，那整个大家看到的柜体就会是白色跟原木色两个在跳，让整个家里不要那么重，所以选的也是这种浅的，然后又跟旁边突出5mm 做一个层次感，因为它一整面看过去就是一个平，所以我们用了一个包框，强调中间这个柜体的部分。因为你家真的很小，所以如果我们买了很多的把手，线条很多，整体呈现就会很凌乱。特别的地方用一些金属的铁件，其他的地方就会用导斜把手，而且每个柜体推进去都有做这个缓冲。大多这个地方为了强调这整个精品柜，横板结合内砍的灯条，如果整个都成层板看起来也很 boring， 所以上面我们就做一个铁件，挂一些你的经典衣物，展现给大家看的。那下面的就是我们帮你设计的化妆区，基本上都是跪着化妆的。对，我的习惯，转过它的高度都是你跪着下来都不会不舒服。打开之后就是一个上掀镜的设计，外加这个地方是一个可调式的灯光。接下来是旁边这一区，里面就特别做了插座设计，不用再特别跑去厕所或者找插座，你只要能找一个步骤就能找一个步骤。这个地方其实不只有化妆哎。其实这个地方主要是让你拿来做开箱用的，设计的这个椅子也比较低，因为这是请木工特别定制一个实木的，然后上面做一个定制的布垫，还有整个家独特的就是这个另一个设计师彤彤帮他画的，做这个无尾熊爬树的意象，当一个礼物送给他，而且好可爱。喜欢这个的话也可以去Pinterest上看。边呢就是他的床设这样的高度，就是床上就可以控制全部的开关。沙姐就是喜欢那种日感，像榻榻米那种，可能我们还是习惯有床架，所以我们就帮她选那个贴近地板的。你家最大的优点就是光线很好，下午的时候搭配这个看灯啊，都是可以调角度的，打下来的光就会一个光影的效果感。这个地方的木座层板是有特别做这个导斜、欸、真的耶。我有问旁边衣柜的这个导斜把手，它与会是一样的。这一区就是你的电器区，配置了两个 USB 跟两个插座，一台 iPad， 一台 Mac， 然后相机、充电器都放了进来，都放了进去。上面的这个电视啊，是选用那种悬臂式的挂架，跟壁挂是不一样，壁挂就挂在那，可是悬臂式的话，它是可以哇。
是可以跳的，躺在床上也可以看电视。讲一下衣柜吧，最喜欢的应该这边吧。之前去韩国有钱朋友的时候，他家也有这个。旁边的这个最上方啊，主要是让你放被子的，因为我们量过你的行李箱大小，一个29寸，一个登机箱的尺寸，所以就算过设定这样是可以够你放一大一小瑜伽垫啊，然后烫衣板之类的。厨房的部分呢，这边的水槽啊是用下坎盆的设计，会相对于上坎盆比较难做。第一层的板材跟第二层的食材洞都要量得非常准，因为它真的没在做菜，所以就不需要配一个很大的冰箱，一般的家用小冰箱就可以了。这边你看一下这个细节，一样做一个包框，然后上面2公分进去，让它结构分离。因为不同的材质如果接在一起的话很怪，所以你一定要脱开，看起来也比较有层次感。这就是意大利的水磨石，除了台面之外，用局部的话就会有点缀的效果。这边就是书桌区，就是他平常剪片的地方，电脑就很大，然后又加上他喜欢桌上摆很多东西，所以就选了一个120公分的实木家具。因为他是一个对质感很敏感的人，所以他碰得到的东西跟他平常在睡的东西，他全部都要求要用实木的家具。所以椅子啊、桌子啊、床机啊、茶几，所有的层板啊，通通都是实木的。这边就是阳台区，做一个比较大的变动，是大家看不到。一开始的洗衣机其实并不是在这个位置，是在对向，因为要让那一区比较是一个完整的空间，不要被切开，所以就做了一个管线的移位，把洗衣机移到这边。那大家现在看不到，是因为我们上面做了架高的南方松的木地板，户外地板的专用材，它可以防腐。阳台挑的吧台椅啊，也都是木头，然后下面做一个黑色的染色处理。然后这个吧台桌啊，特别请铁工跟石材厂定制而成的。下面的铁件是会用细的，是因为想要让视野是不会被挡住的，是可以整个看过去还是很清透。漂亮的阳台放一个很丑的人气主机，很莫名其妙，请木工定制的一个木格栅，然后做一个染色处理。但除了挡掉之外，我没想到让上面营造一种花园的感觉。是在这个地方，虽然从室内一回家看出来，就是直接看到一个绿意的感觉。你从植物杀手变成有在养植物，哎，环境真的会改变一个人。以前那个邋遢的形象全部焕然一新，这就是设计师带大家看的 room tour， 比较多无聊的东西啊。感谢大家看到最后，大家最关心的就是预算的部分。我们的业给了70万，扣掉家电跟家具是在这个预算之内。哪个地方最贵？如果是以材料的单价来讲，食材，因为它进口意大利，食材加工等等，预算没有绝对，就是会根据你家的屋况啊，想要的风格都不一样。有兴趣的话都可以私讯我们哦。下个家见哦，期待下个家就是你家，拜拜。